嗨，你好，我是刘奶爸。我们今年推出的网站美工懒人包蛮多人喜欢的，最主要呢是因为我们会用网站去做我们想要传达的讯息，但是呢有很多美工方面的知识不够啊，所以有很多譬如说我们这一节课要讲的表格，你很难想象我们可以把 Excel 的档案直接传到网页里面去，它就自动生成一个很漂亮的表格，而且可以在里面去做手动的修改。或者是呢，我们还有之后每一个影片我们再来分析讲解每一个元件在网页上怎么呈现比较快好了。好，我们这一节先来讲表格很强悍的应用。我们这一节来讲功能强悍的表格。好，现在你看到的是我在 Google 的 Excel， 这是 Google 云端硬碟里面的 Excel 表，或者是你可以用微软的 Excel 制作的都可以。那这个表格呢，你要怎么样把它做成网页呢？我们先用这个档案，然后下载，把它下载存成 CSV 档的方式。那你如果 Excel 的话，它也可以另存新档，存成副档名为 CSV 的这个方式。好，我刚刚已经下载过了，我现在直接上传是给你看哦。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元件叫 Table， 把它拉进来。好，刚开始拉进来之后啊，它已经有一个预设的 Table。可是这个 table 呢，是你可以自己来这边更换这个名字，就是手动叫 manual， 来源是 manual， 就纯手动自己来变换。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我刚讲的，我们用 CSV 的档案直接把这个档案上传就可以了。我就选择上传刚刚下载的那个 Excel 档案。好，这个CSV， 因为我已经把它存成 CSV 档了，然后把它开启，按选取，哇，直接就出来了。这样有没有很快？我直接把你的 Excel 表存成 CSV 档的档案直接上传，表格就全部跑出来了。那这个表格呢是电脑版看到的样子，那如果你要手机版，我们来看一下 iPad 版本， iPad 版本跟电脑版看起来差不多，因为宽度也够大。那可是如果是手机版的话呢，手机版就会变这样，它会切到，就是 保留它原本的样子。可是呢你必须要左右滑，因为手机比较窄嘛。但是呢它还有另外一个设定，就是这一个，在内容里面有一个 responsive support， 就是把它打开。好，这个就是根据手机版，然后它就把它折行，就变这样，它把它折行了，变成比如说时间、姓名、手机、email、地址、汇款账号，然后又来重复第二笔，时间、姓名、手机、email、地址，就是会把它折行。那你看哪一种表示方式比较方便，依照你自己这个数据的属性，看你要不要把它打开，或者是把这个功能关掉。好，所以这个够快吧，这个方法直接把你做好的 CSV 档直接上传，这个方式我觉得是最快的。好，假设你今天会进来之后啊，我们先讲会进来之后你想要去修改它的美工，可以，你直接在这个样式这边，这边你可以去修改，比如说这个尺寸，这个是最上面的这个，最上面这个 title 的尺寸，然后行高，最上面这一行。那 table body 的部分呢，就是指下面的内容的部分，这边你也可以去修改这文字的尺寸，这指里面内容的部分。那底下呢还有颜色，这个你们就可以自己去玩了。然后这边功能很多，就是可以修改的美工的部分很多，或是这个 yes 把它拿掉，它就不会有刚刚的那个颜色的分别。那如果你把它打开的话，它就有这个颜色的分别。那这个颜色呢，你可以自己输入不同的颜色。它刚刚本来是一个比较灰色的，像这样。然后这个是白色的部分，就看你自己去调。Border 就是这个边线。Border 如果拿掉的话，它就没有边线。可是我觉得有边线比较好看一点。这个边线是实线，或者是无的话也是没有的意思。实线，预设是实线。
啊，这是边线的粗细，预设1就可以了，比较好看。好，或者是这个边线颜色，你要不要去更换这个线条颜色？好，功能不止这样哦，我们再回到内容来看一下哦。在进阶设定 Advanced Setting 这边哦，这边有一个 Sortable Table， 就是你要不要做排序。你把它打开之后啊，你看这边箭头跑出来了，箭头跑出来，它可以做这个时间的排序，或者是姓名，这应该是根据笔画来做排序，或者是这个手机号码，手机号码的这个位数来做排序，这是56575859601666566463626，或者是根据 email 第一个字来做排序。再来是这个有一个叫 searchable， 就是搜寻。如果你英文看不习惯的话呢，你可以在黑色的这个地方按右键，然后按翻译成繁体，好，这样就会跑出中文了，这样就有中文说明。好，那你不要在这个空白的地方按，因为在空白的地方按出来，这边会有一些这个软体本身的功能列，好，就不是浏览器本身的功能，所以你要在这个黑色这个地方按右键，才会跑出浏览器本身右键会有的功能。OK， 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刚刚讲的，高级设置就是进阶设定这边哦，可搜索表就是可搜寻，你把它打开之后啊，你看这边会跑出一个可以搜寻的框框。好，比如说这里面资料表很多嘛，那我要找，假设是好3461好了。3461，你看它就会单独把那一列抓出来。好，如果是 g.com 的话，那就很多了。g.com， 好，代表有 g.com 全部跑出来，所以这么多列就同时出现了。好，所以这是搜寻的功能哦，蛮不错的。另外一个就是显示下拉列表，打开之后呢，这边就有一个下拉列表。就是你要一次显示几行的意思。另外一个，我们来讲一下手动方式。好，我一样再拉一个 table， 拉进来，翻译成桌子。然后我先把它还原成英文好了，看中文有点怪怪的。好，让你看一下哦。这拉进来之后啊，这是手动的方式哦，这不是直接上传 CSV， 这边 menu 就是手动的方式。好，它这边有几个定义要先搞清楚。第一个 row 就是直的为行，横的为列，哦，这个是列的意思，第一列就是这个第一列，它只是告诉这个软体说我现在这是第一列的开头。那这个是 table header， 就是表格的这个表头，表头就是指第一行的意思。然后下面这个是 table content， 就是这个表格的内容，内容就是指这些。第二行以下这个都是内容的部分。那第一个我们先看开头这个 sample ID， 然后我们把它row 这个打开，它是开始一个新 row， 所以它只是定义让软体知道说哦这是第一列这样而已，它没有什么功能。好，重点是下面这个。下面这个是用 add new cell 就是里面的内容的空格的意思。好， sample ID 这个 sample ID， 我们可以讲一下，比如说规格好了，然后 heading 1 我们把它改成一样是 add new cell， 你不要选到 add new row 是刚这个，我们把它改成颜色。好，然后 heading 2一样是 add new cell， heading 2把它改成尺寸。好，规格颜色尺寸，这个不叫规格，这个我们把它改成厂牌好不好。好，接下来刚刚这个是指 header 的部分，就是表头部分。好，再来我们看一下 content 就是底下的部分。好，这个第一个这边有一个 row， 也是 start new row， 然后你看哦，它里面有123，指的就是什么？这个123。然后这边又来一个 row， 就是告诉这个软体说，我要重新起一列，
就是这一列跑到下面这一列来了，然后你看123123，好，再来又了一个 row， 就是告诉这个软体说，哎，我要再重新起一个列，就是跑到下面这个列来了，否则的话你这边如果继续输入的话，你看我复制一个，你看你继续输入的话，它就会在同一个列，这是第二列，这是第二列，同一个列里面又跑出一个栏位，右边来了，你看1234，有没有？所以这个一个 row 呢，就是告诉这个软体说，我就要再重新建立一个列的意思。那、啊、这个列底下呢，你看这边123，然后这边1234，这边123，这边1234，好，跑出多一个就不整齐了嘛，对不对？我先把它删掉。好，那这个厂牌我要跟你讲是什么呢？就是说，这是可以合并栏位的。好，啊，怎么合并栏位呢？你看 sample one 跟 sample two， 这是可以合并栏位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ample one 我们先把它改成厂牌叫 Nike 好了， Nike 这个厂牌应该弄大写 Nike， 然后 sample two 呢，我们 要把 Nike 跟 sample two 把它合并起来，要怎么弄？就是在 Nike 这个地方你选到 advance， 然后这边有一个Column 是指栏位的意思，我就是要占一个栏位，但是呢我要占两个列，按一下，哎，你看 Nike 变成占用了两个列，好，就是这个地方，在 Advanced 的地方占用两个列，所以 Nike 呢它占用了两个列，好，就是这样。那因为它占了两个列，所以它把这个东西往后推了，有没有？所以你这时候再去修改里面这个 Sample Tool，比如说我要去怎么修改，Nike 右边这个我先改这个好了， Nike 的右边这个把它改成红色，好，再把它改红色，然后尺寸，这个是尺寸，把它改成 L， 好，然后这个 sample two 呢，先把这个缩起来。Sample Two 其实是在第二列的第二个栏位，第二列这边是第一列嘛，这是第二列嘛的第二个栏，第二个栏位，现在变第一个栏位了，因为被 Nike 挤过去了，好，所以这边你把它改黑色，好，对嘛，黑色，然后这个是尺寸，就下面它的下面这边。M， 好，这边就变 M， 然后下面这个多出来的不要，把它缩起来，下面这个不要，删掉，好，把它删掉，然后再来你看 Sample 3， 这可能是另外一个，比如说艾迪达，Adidas， 这样拼对吧？啊，不玩，然后Adidas 的右边这个呢，把它改成，比如说它也一样是颜色嘛，蓝色。然后下面这个是尺寸 S。好，你看这个就是 Nike， 然后再 Adidas， 这样就变成 Nike 占用了两列，然后 Adidas 占用一列。所以这样也是可以达成我们要的效果的。好，这个就是合并栏位的功能。可是你就会发现，我在这边做这样手动作有点累，对不对？我不如直接像刚一样 CSV 直接拖进来，哇，马上就跑出来了，多快。好，那这时候呢，这个颜色就不太适合了，我们就把这个颜色去掉，到样式里面来，然后这个底下这边是属于 body 的部分，所以是 body 的部分，这个颜色我们就把它清除，不要颜色。好，那这个 Nike 跟 Adidas 它是可以有 logo 的，所以其实你是可以把它插入图片的。好，怎么插入呢？我们先看一下 Nike content 内容的部分里面的 content， Nike 这边你看这边可以有文字，也可以同时有 icon 或是图片哦。假设我用 icon 的话，我不晓得这边会不会有 Nike 的 icon，好，没有，
我先随便举例哈，你也可以插入图片啊。那我先随便插入这个图示，你看这边就有一个小图示。如果你要插入图片的话，你就选 image。好，然后去选择你要的图片就可以了。可是我这边都没有什么比较适合的，插一个戒指，太大了，太大。哦，我现在随便，白色也不适合。好了，我先插戒指好了，不管。好，如果你插图片的话，就变成，图片小小的，你也可以到样式里面去修改。它成为大图，这是 OK 的。好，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样式这边来。哦，样式这边有个 header，我们希望 header 它的颜色跟下面有区隔。好像上面这个是白色的，它字比较大，就比较有区隔。而我们如果不要用字的大小去区隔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用颜色。哦，所以 table header 这边可以去，这是文字的颜色。假设这个文字我把它改白色，啊，看不到嘛，对不对？可是它的 background 背景色呢，我可以把它改，比如说改个，深蓝色，这样，这样就比较好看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是可以自己去修改样式的部分。那刚刚讲到这个图片大小这边，这个是属于 content body 的部分哦，table body 的部分，这边就可以去修改。这个是尺寸的部分。然后，图片的部分就在下面这边 icon image 这边，我把它点开看一下，这边的 scale，这个是指 icon，这个我们刚刚查的这个是 image 就调这边，有没有？这边就可以来调整这个 image 图片的大小，然后它的前后，我看它在文字前面还是在这文字后面，这个就可以调，还有它的间距，图片跟文字的间距，OK。哦，所以这个样式的部分呢，就可以调它每一个元件哦，文字啊、图片啊，都可以去做调整大小或颜色都可以。OK，好，这个就是它表格强大的功能哦。看完这段影片，你有没有觉得很震撼？你说，哎呀，原来有这么好用的工具，可以让我这么快速的就把表格做好。我们在期待你再来看我们接下来的一连串的影片，有很多关于美工方面的东西，然后在网站上用很快的速度把它做完。譬如说什么价格表啊，我们常常在国外看到一些，年缴啊或月缴啊，它有不同的价格表，你切换一个按钮就可以变换一个价格啊。那种美工的部分，平常想都没想到，不晓得到底怎么做，或者是一些什么历史沿革啊，从上面西元1989年啊，然后2000年啊，2001年、2002年啊，这样一个一个下来，像鱼骨头这样的排列，那种网页到底应该怎么做出来呀？我们以下的影片慢慢再来为你解析。记得订阅我们的影片哦。记得在影片最后啊，有一个连结哈，可以连到我们这个课程购买页去看一看我们的详细说明吧。